春天呀、啊、春天，为你开山甜，有你我才有好风味。哎呦哦，阿姨呀、啊，阿弥，规天满晴，是啥啥啥啥啥？你是你是去个鬼霸着而已。春天的花蕊，你有我照料就好无？啊啊！你是关公头前的人大刀，我伫孔子公面头前写文章，我咧讲。人说原唱者范丽丽小姐，你也很牛，你知道无？系啊。阿哥，迄个人，迄个词的作者吼，鹿晗秀嘛伫现场咧，你有共看无？啊，安尼安尼，拍摄拍摄，光头型人大刀来。我无，安尼我表现者，我表现。无，你等于甲恁某话白白较重要哈。我认真唱一遍啦，我认真唱一遍。啊，我无。卖啦卖啦，你等于甲恁某话白白啦。卖安尼啦，我无机会，我表现一个。好啦，拜托个阿姨啊，为着收视率，拜托你等于甲恁某话白白。我讲暂时的，暂时为着收视率，我先离开哦，暂时的哦，我赶紧过来哦。好，拜拜。所以陆晗秀在做这首这个春天的回绿的时阵，咱在跟这个陈水扁市长他的时候，是形容他跟他吴淑珍他们两个夫妇的一个情感。那么你自己本身对他们两个夫妇情感的了解是怎么样？在我的眼中，我觉得陈水扁就是只是一个很憨厚的、很耿直的这样的一个男人而已的哈。那他太太吴淑珍女士，她个性就是很乐观，甚至呢常常会很幽默。那么这样一对个性有一点好像有一点差距的人，然后相处了那么久，而且再加上吴淑珍女士的这个身体上受到这个伤残哈，那一个先生在他工作上那么忙碌哈，或者说工作压力那么大之下，还那种很诚挚的，然后非常全心的在照顾这个太太，所以在我眼中，他们就是一对在这个时代里面很少看得到的夫妇而已。对，我听说当初这个陈水扁，他每天晚上到9点以后啊，他都一定要赶回去帮这个吴淑珍按摩，因为已经整个脚已经全部没有按摩的话，就变成会瘫痪掉，还会烂掉这样。不过我现在先说明一下，这一位呢是潘丽丽的女儿。今天不是全家福。他是唱歌 的歌，你是唱歌的部分，诗的部分是你。对，那曲的部分是詹宏大老师。那我们在，所以我为什么要特别介绍这位妹妹呢？因为我就知道您跟您先生的一段的这个恋情呢。很多人在猜，就是你在唱这个春天的《春天的回绿的时阵》呢，你事实上是有把这个陈水扁跟吴淑珍他们两个夫妻的一种生活他们的情感，你有投射在你本身的这种那一段恋史里面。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你那段恋史的经过？我听说你年纪就是要嫁了。我跟阮先生交往将近14年，14年啊，那结婚，当然在这十几年当中挫折蛮多的啦，处女人不同意，但是我相信讲缘分，还有你家己的自信心，加个自己的毅力，自己坚定，是不是要跟对方厮守一生呢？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那像陈市长这么忙，但是我知道陈太太脚受伤，那我跟我先生是反过来，我先生的脚也是车祸受伤，那我在台北这边这么忙，等于是我们两个的角色来讲，跟陈市长他们是反过来这样子而已啊。不过那种心境啊，其实跟有没有受伤，我相信是没有关联的，只是说夫妻两个人的相处跟对对方的那种心是不是真，是不是诚，是最重要的。我知道，就是那时候好像你们家里面的人对你们的婚姻好像不太赞同，而且一直都是反对的，一直都是反对，所以我们才会一直忍，一直等，
等了13年10个月，等到我家人点头同意了再结婚。你准是讲中年大人，就是讲了好不容易有一个大明星出来，啊，干嘛要嫁一个好家人？我干嘛要含一个十三四年的人来结婚呢？是啊，而且伊当阵因为伊脚骨受伤，那么厝里的家境也毋是讲介好，所以呢，我想每一个做爸母的人拢是疼囝的啦。是。谁不望女成凤，望子成龙啊？但是我都要讲过。人的缘分，你要对象吃饭就是对象吃饭啊。我相信这也不是你能够，没有错。有时候人我们会说命运操在我们自己的手中，可是我感觉像这种翁阿婆会当生活到底呢，讲较迄啰是小欠者，但是我相信，如果讲你若是有真心对待对方，你所得到的呢，不是金钱所会当给你的。是。所以鹿晗兄，你也先为着因这段这个啊恋情哈，那么你开始的跟张宏达一起来啊，算是帮他们特别做了一个专辑，就是很少看到，就是说用这种啊音乐的专辑来阐述一对夫妻的这种恋情。你家己迄时阵的心情是安怎？你安怎来了解因？当初要做迄个专辑嘛，画面专辑啊，首先我有甲丽丽。做个相当的沟通，比如我在做对谈，当然不是真正式迄款访问，真严肃迄款访问。我是基本上去了解伊的生活，伊的生活观，伊的价值观，然后我去因山顶，骊山遐去看因真正山顶的生活到底是安怎。是，比如因为我了解因翁阿婆迄款爱情的过程了，我感觉其实迄款心情甲我咧处理，但水变市场哈，因翁阿婆迄款心情是同款的。是。我感觉伫这个时代内底真少，互人看到讲，怎呢？值得咱去加尊重迄款两性之间哈，翁阿婆之间迄款感情。所以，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我徛伫一个创作者的立场，我真感觉真欢喜，会当去处理这款的题材。是。不过我主要是讲，这个春天的花蕊是。在唱阿边也无唔对，但是因家开始一家因翁母甲做伙的时阵是爱寒人哦，冬天的时阵落雪嘛，雷山迄个所在落雪，恁两个较有时间做伙。其实你咧等待是冬天，唔是春天。因为春天甲热天、秋天拢是无闲的时阵啊。嘿，只有伫冬天的时阵，休闲耍，伊才较有时间会当陪阮。但是我想。时间是人咧利用的啦，那么所以呢，喂，乖乖妈妈讲话哈，你无看到电视啊？有啦，叔叔麦甲你炸掉都有看到。所以呢，阮总是利用讲，只要有两三天的时间，就是，那我较闲，我就去你雷山陪，或者是讲，有囡仔了后，拢是等于台东，小有了等于台东陪囝。我感觉，因为囡仔虽然讲。伊足细汉的，你也用伊讲伊毋捌代志，但是呢，你若较常当去看伊，会予伊有一种感觉，就是讲，老爸老母对伊吼，迄种感觉不是很疏离的感觉。所以，虽然讲我细，即个像我细汉时阵嘛是拢爸妈妈帮我带，但是，自从伊较知影的时阵，就真结我，真念妈妈，所以我感觉迄种亲情哦。就是讲你家己爱找时间去培养。是，你这爸爸是不是妈妈甲你，逐天甲你喂到这好？跟我顶爸爸啦。OK， 好来啊，这个画眉，这个歌，咱知真侪人拢希望要听到吼，所以咱肯定要请这个潘丽丽来甲咱唱一下，咱妈妈唱一下好不好？你要跟妈妈过遐？我你跟妈妈做伙过啊，好不好？咱做伙唱。妈妈要唱歌，你敢要唱？你敢袂晓唱？你袂晓唱，啊，无你徛遮听妈妈唱，好吧？好好啊，乖，徛好。天晴雨过，小山岗，伊的影。水流流到咱家的门。
头，咱捧着星光饮落喉，啊冰冰凉凉，感情烧透，啊云为山咧画眼眉，有时浅浅，有时厚厚。阮虽然常常真熬走，却永远伫遐咧等候。啊，两个注定做伙到老。妈唱歌好听无？啊，好听哦！我刚才听到咱这潘丽丽唱歌，伊的音质啊，非常的特殊哈。那么我在想，你咧创作这个画面的时阵，是足希望个伊创作出一种新的这台湾歌谣。啊，伊阵恁咧面对伊的这音质，甲这个创作新的歌谣之间呢，你家己看法是安怎？我感觉丽丽伊的声音。会当用四字来形容，就是讲，伊是迄个清扬吼、凄美，我可以会当用这四字来形容他的声音。但是我感觉这还佫基础，我感觉上重要就是讲，伊声音的内容，伊声音的表情，其实是让我听到真正台湾开口的，就是讲真正伊的声音是为这个土地所起来的吼。因为咱听到太侪的，尤其是台语流行歌歌手的声音，我感觉迄是。移植过来的，尤其是为东洋移植过来的。但是我感觉丽丽的声音是真正在台湾的山水中长大出来的声音、所以我感觉，我对伊的声音上介喜的是伫这点。你本身是搁咧唱歌戏嘛？那么你咧唱这个歌戏甲唱歌谣之间诶，这个差别，你家己感觉啥呢？当然唱歌戏是对剧情咧行，而且也是当些唱到历史上啦，或者是讲，伫个一个剧中，一个角色的这种感情。那么唱流行歌曲，当然就是唱出着咱即马现代人，无论是讲我家己，或者是讲所有咱的听众朋友、观众朋友的这种境遇啦，啊，因的遭遇，因的心声，当然，这种感觉是无同款的，因为一个是较古早的物件，一个是较现代的物件。而且唱歌戏来讲呢，咱阮常常咧讲，阮唱歌戏，阮唱歌戏迄种轻巧，就是讲有一挂转折因的所在，或者是讲你最这个角色是需要较花俏，或者是较细腻所唱出来迄种感觉都爱无同款。那么你在流行歌曲当中是无法度。遐尼啊明显来表达出来，而且伫流行歌曲唱法方面，你呐用着阮歌戏迄种味道来唱哦，听起来总是会怪怪。不过像我即个唐振宇即个专辑内底呢，张宏达老师伊也是感觉讲，其实阮歌戏的这种转折音哦，有些地方是蛮美的，所以他有些这个在这个作曲的方面的时候，他还是都把我这个我们在歌仔戏的这种优点哦，把它放下去，让我在唱的时候有一点点这种感觉。是，陆涵秀，咱在是讲，你咧做一寡只即个台语的这种歌戏准唱，你对时下流行的台语歌，你自己的看法是怎么样？在以前差不多即个。台语歌对台语歌，超五十年代以前遐，我是真欣赏啦哈。但是五十年代以后，一直到超1980年哈，80年这个坎站30多年，这坎站真侪，其实我感觉是台语歌、流行歌界创作上是真贫血贫血的哈。因为基本上是营养不良嘛，就伊在客观的条件之下营养不良，所以创作上贫血。哈哈哈！但是尾啊，这几年我感觉有一个真好现象，就是讲，当然这甲规个政治哈，企业解放有真大的关系啦。这台语尤其本土受到重视，也有真侪人用开始
真认真咧重视这台语歌谣创作，所以咱当发觉讲，较早无诶物件渐渐有啊，像产生讲台语诶摇滚啦哈，台语诶 rap 饶舌歌拢出来啊，是啊，另外一项就是讲，原来这个台语流行歌主流啊搁伫遐，拢关日本哈。演歌系统还在那边，啊，而且是即马一个规个主流哈。是。啊，另外一款是讲我含詹宏达哈，啊，佮含潘丽玲，阮共同希望要去开创一款台语雅歌即个系统。是。啊，像目前稍微当看到这三个系统，拄啊同时在发展，我感觉这是一个真好现象。我一直认为讲这是台语歌谣一个新生、重生的煞开始。这是因为你有在这个啊，你尾啊写真侪这个台语诗嘛哈，所以你伫在创作这个歌曲的时阵哦，真侪字我是唔捌的，对不对？好啦，这边啷读啊？这啊下嘴郎，下嘴郎，这么多人哦，很多人的意思。这是有考据的，是吧？是，好，就考据的。啊，这个这是啥？这干搭，只有干搭。哦，干搭。哎，这是拢原来就是台语，就是真正安尼写。我想即马台语用字系统有几啊款哈，但是因这块这个系统用法，我感觉因的解说我会当认同。啊，这个是。规工，规工，啊，规工就是每天的艺术，整天，一整天的艺术。而且甜甜，小甜甜，点点，点点的艺术。OK， 那我即摆大人唔爱问我问囡仔，妹妹，啊，你有定看妈妈无？妈妈做无用哈，你拢直直看着，啊，电视哈，对吧？哦，你内底有一首歌是特别咧唱给你的囡仔听的吼，啊，你是不是甲咱啊介绍？因为你我知影你即马目前拢伫台北啊，含恁是恁先生拢伫山顶，啊，你拢伫台北啊？这首歌是伫个即个拄到这晚迄当阵，陆老师甲张老师所合作，也就是伫画面内底专辑内底歌叫做《大汉你就知》。啊，你要唱妈妈唱一条无？大汉你就知会晓无？会晓无？你无甲叔叔讲？会晓呀，讲较细声。哎呦，阿要甲妈妈唱，你唱叔叔听好无？唔卖哦，你拢要唱给家己听的尔。阿无妈妈唱给你听好无？好。来，咱请妈妈来。咱的查某囝拄到这，拄好咧学行咧学。讲话，脚叫落爸爸甲妈妈，爸爸踮山顶咧做山，妈妈伫电视咧唱歌，可无时间转来甲你看，抱你心里，甲你惜命命。你若要睏，唱歌予你听，心肝惊，心肝。就这句话来对有真侪，这个流露出一个很深的母爱哈。那么就是讲，你家己足无时间来陪这囡仔，你家己刚刚讲你要安怎来甲补偿？其实要讲补偿哦，我看是较困难啦，因为小孩子哦，自细汉到大汉只有一次，对吧？囡仔成长过程只有一摆，那么以我即马来讲呢？伊即马较大汉啊，所以呢，我就想讲啊，较减轻妈妈的即个带囡仔负担，所以呢，我就将伊带去台北啊，带我去录影，带我去做一个宣传。但是对囡仔来讲，其实这是真忝的，也毋过，因为我感觉伊有一种感觉，就是讲只要跟妈妈做伙，他就觉得很快乐。
所以呢，即马人问伊讲要吵到你台东，伊都不爱。所以我感觉我搁较那忝哦，都无所谓。但是，囡仔渐渐完了爱上幼稚园啊，我这嘛是一个问题啦，就是讲，当他上幼稚园的时候，我那搁开始爱无用录音，爱无用宣传的时阵，囡仔唔知道要叫谁来管。来来来，我们继续拜托来拜托，对来来来，再来一个，我翕一个翕一个，我往左镜看一下，爸爸在家，我们是安尼做无时间哦，因为咱大刚都爱啊，只注意节目。OK， 那我讲就是讲鹿晗秀你迄、那个啊，咱在你这笔名哈啊，主要非常的特殊，你笔名不是叫鹿晗秀吗？是不是安尼？哎，啊，你为什么取这个名字？我这个笔名是对我。像读大学中文的时阵好个啦哈，啊，迄阵啊，我真喜欢这个杜甫的诗，啊，杜甫有一首诗叫《佳人》哈，《佳人》啊，伊内底有两句讲：天寒翠袖薄，日暮倚修竹。啊，我想伊这首诗是咧描写一个，遭人遗弃的美妇人哈。啊！但是伊所要表现的是，这个作者伊本身感情的投射，感觉有一点怀才不遇啦。啊，伫因为我伫大学的时阵，当然较少年、较浪漫啦，感觉家己迄款心境嘛，甲杜甫写迄首诗是心境真同款。所以后来为这尾啊，迄两句哈，“天寒翠袖薄，日暮倚修竹”来这寒袖这两字出来。不过咱他们拢一直咧讲恁翁吼，正好讲恁太太者。林太太，林太太，咱真是这个大作家，台湾一个非常重要的大作家哈，杨逵的这个作家是吧？哎，赵孙，啊，你是啊，那骗你阿伯，怪了，那怪了，因为，我那十三四年是吧？还没讲过，十五年前啊，来讲，第一，我从高中毕业了哈，因为我知影讲啊，我高中是伫台中读啊，读台中一中，我毕业了。我为朋友知影讲，有一个我一向真尊敬的一个作家吼，杨逵，伊就是住伫东海大学对面吼，家己在那咧经营东海花园。啊，所以我阵啊就走去东海花园，真正是去朝拜吼，真正是揣着一款虔诚朝拜的心情，要去看这个老作家。啊，尾啊拄到一个机缘，我就知影住伫花园，家己住四个月，帮伊种花，帮伊压水。啊，阮太太迄阵国考四年。哎，我四年你敢看到？伊其实迄阵是丑小鸭嘛，当然尾啊，十五年后佮拄到的时阵是啊，已经我讲是麻雀变凤凰。哦，佮过十五年哦，佮过十五年。其实因为我离开花园了嘛，以前阮都拢无联络，但是尾啊，我起来台北，伊嘛起来台北，哈，伫出版社、伫助理保险咧上班，啊，咧开稿费的时阵。开到我，伊嘛唔知我的笔名叫鹿晗秀，吼，因为我鹿晗秀是大学的时阵才好的。伊开迄个稿费的时阵，才知影讲哦，鹿晗秀就是我，所以伊卡电的好我，阮再个再个伫异地重逢。是啊，伊咧是看你咧写这路线的歌，伊会看下呐。我感觉，对我是来真歹的一个，伫家庭上一定我甲伊冤家，因为我个性较急躁吼，我当时脾气较暴烈啦。啊，当然个性，咱一直想要改，但是几十年倒来个性，我都一下惊着改过吼。啊，所以我当迄个丑陋的扁担面目露出来的时阵，伊就马上，你搁讲，你看，无你话白来底底安写，你希望真相来底安怎写，我讲点伊啊。所以你该给你的歌词来改动对。讲我无你话白，你写，你写假吼，我无写真呢。阿潘，你真好呀！很好的一个抵制方法，都没忘记。阿潘，你今麦一定，咱才有够一挂新的物件出来。迄、那个啊，你可能再会啊，八道甲这个画眉，这拢是一定成功啊，较前一站的这个创作。今麦你有一个新的物件出来，啥物件？这是第三张的专辑，叫做《往事如影》，还佮当作演这首歌。好，我来休困一下，咱来啉一下茶，一了来谈谈你这个新的创作，好吧？好。来，阿姨啊，阿姨啊，来，阿姨啊！是啊，你休啥嘿？阿家厝好好地哩啊！每日一词啊，来，这啥物件？这啥你安怎念？这
潘慧琴。对，错了，答错。不是啥物件，无是你甲我问这要创啥啦？这潘丽丽的真名啦。啊，潘丽丽，潘丽丽，结果不是伊本名哦。是。哎，看到，我暗面的，就他妈的，恁三个就是鹿晗秀、潘丽丽，有恁三拢无你用本名啦。啊，世间有这款代志，恁老爸要甲恁老爸讲，恁爸林刚对我甲恁爸讲，哦，人拢名好好好好艺名哈。无啦，安尼有一个好处，你知哦？啥？人若要记过吼，我以前吼公司咧上班要记过的时阵吼，公司上班有记过，公司拢有开除的啦，学校才有记过。对，啊，若记过拢写我的本名，啊，我的笔名吼，大家拢唔知讲是我有记过。安尼我系啊，我头都阿基阿公唔得点嘛。好啦，你三个吼袂使咧，拢唔就好本名要走，迄个结果就是安那边那读边那读，你无甲讲清楚边那读。好啦，我问潘丽丽啦吼，来这边那读。慧珍。哦，潘慧珍，啊，台语咧。潘慧珍哦，所以真少人知影讲你这两字，啊，这两字开始写到这复杂，我看足侪老师袂晓读哦。对啊，我读小学到高中安尼吼，老师点名足少讲头一个，我都点对安尼。所以你先甲教，你先教。我拢无要起来，叫着我的名拢叫唔对，拢像拄阿姨讲的潘慧珍，我拢无爱背起来。我唔爱插伊就对了。我嘛唔知，我老爸是安那好干呢，这样你还有气质？欠水，还欠水。OK， 那即马呢，咱谈到咧讲到你的新的一个唱片的专辑是一个翁淑如影。嗯。那么为这个新的专辑有啥物特色？嗯，其实呢，我感觉上界有特色是迄首阿嬷的白头发。这阿嬷咧就是咱陆老师的阿嬷。哦，你阿嬷。嘿，我是毋捌见过伊的。但是呢，为什么我会讲这首歌在我录音的时阵，我足感动，是因为我，在拍封面照的时阵哈，这个摄影师的这个叔伯啦啊，就是金伯啊，嘛是一个真老的阿嬷哈。那么，因为知影伊的这种一挂遭遇了，所以我根本就。情绪很难控制啊，那样，所以在录阿嬷的白头发的时阵，我感觉讲，哎呦，人若吃老吼，啊，时势若阁无友好的时阵，确实是真可怜啊。你是讲伊无友好？不是，我是听看到迄个我那摄影师的叔伯，没有金伯啦。金伯。不过今晚这咱潘丽丽她终于。盖囊哈，经过了这个长期的这个赛跑，而且抗争，要一定啊，共组一个圆满家庭，这么囡仔才大汉啦。这个大汉的，第二个六个娃娃。啊，六个娃娃啊，所以这么一定真家庭幸福美满。是袂歹啦，只是讲哦，阿婆我都讲安尼，一家伙啊拢住斗阵安尼哦，感觉蛮遗憾的。是啊，不过但是鹿晗秀敢会跟欢乐讲，因为伊伤过头，伊的个性较。乐观啊，也家庭幸福，所以我就阐释这个啊中年男人的中年人的这心情。伊这当初写翁淑如影这个专辑嘛，完成了哈，啊决定啊完成了，其实这是我上个大的担心啦哈，你讲担心讲，因为无论讲像丽丽已经过十三年十个月一款爱情长跑哈，但是我想在这个过程内底，伊的个性真乐观哈，所以。虽然真侪挫败感，但是一直拢无屈服嘛哈，而且迄个心情嘛保持真乐观迄款态度。所以我翁淑如影写完的时阵，我想要反对伊讲，一个让你乐观啊，你也私下甲伊斗阵，你话讲伊不只是乐观，伊是三八嘛哈。这款人你安怎有法度来表现讲中年人迄款心情，我是我真烦恼。啊，不过你是安怎无烦恼？我想，我写出来了，已经决定啊，总是爱试嘛哈。啊，总试的时阵，尾后我甲讲，伊表现了真好，伊表现了真好。啊，我去思考，去找迄个原因。我想，因为甲伊长期以来从事这个演技哈，歌戏演技有真大的关系。伊身为一个真敬业的演员，所以伊法度甲迄款心境，啊，甲迄款角色的心境，我都互相投射啊，融合在一起。所以我感觉。
在翁淑蓉的表现的确是超乎我的意料之外，超乎好，是啊，超级好。我们亚人也历尽沧桑啊，老实讲啦，你看咧阿伯咧拼甲久吼，每一个人拢每一种人生的这个过程。但是我尾仔搁要有一个啊，拜托咱潘丽丽是不是来唱唱你这个往事如影，翁淑蓉啊，这个来按先好路还是先下来。老公，期待开花结好果，这是我们共同的愿望，不是吗？杨坚，我们将有一座繁花盛开的花园。